在我们的旅程中，我们经常会遇到一种无形的障碍，就像一堵看不见的墙，阻挡了我们的前进。这堵墙是由我们内在深处的停滞能量所构成，它来自于我们过去未能解决的情绪和事件。这些情绪如同时间的痕迹，沉淀在我们的心灵深处，成为了能量的堵塞。但问题是，我们如何清理这些停滞的能量，打开前方的灵性之路呢？今天我要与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强大却经常被忽视的方法，自我反省与释放。这不仅是一种技巧，更是一种艺术，需要我们用心去体会。自我反省就像是照进黑暗的一束光，揭示了隐藏在心灵深处的恐惧、悲伤和愤怒。它要求我们勇于面对这些情绪，而不是逃避或压抑。想象一下，当你静坐下来，开始向内探索，你会遇到什么？或许是童年的一次受挫，或是青少年时期的一场失恋。这些经历虽然过去了，但他们的能量仍然停滞在你的体内，形成了障碍。通过深度的自我反省，我们可以重新连接这些片段，理解他们对当下的影响。这个过程并不容易，它需要时间，需要耐心，更需要勇气。但当你开始这个过程，你会发现一种释放的力量。这种释放不仅是对过去情绪的释放，更是对自我的解放。每一次的释放都是一次心灵的净化，让你更接近真实的自我。而这个过程中的一个强大工具就是日记。通过写作，我们可以将内心深处的思绪和情感表达出来。当你将这些文字写在纸上时，你会发现一种奇妙的转化。你的恐惧和悲伤透过文字从你的内心流出，释放到了宇宙之中。冥想是另一个强大的工具，它帮助我们静下心来，与自己的内在建立更深的连接。在冥想中，我们可以观察自己的情绪，而不是被他们所控制。这个过程中的觉察是能量释放的关键，但有时候我们需要的不仅仅是自我反省，还需要与他人的交流。无论是与信任的朋友分享，还是寻求专业心理咨询师的帮助。第二个方法，身体活动与自然连接。想象一下，你站在一片蓊郁的森林中，闭上眼睛，深吸一口气，感受着大地的脉动和生命的鼓动。这里每一次的呼吸都仿佛在与大自然进行着无言的对话，每一次的心跳都与大地的节奏同步。这就是身体活动与自然连接的魔力所在，它能够深刻地触动我们的内心，唤醒沉睡中的能量。身体不仅仅是我们行动的工具，它更是能量流动的容器，是灵魂与物质世界之间的桥梁。当我们透过瑜伽、太极或是一场简单的散步来运动时，我们不仅仅是在移动身体，更是在引导和净化内在的能量。每一个动作，每一次伸展，都像是在对我们的身体进行一次精致的能量按摩，解开那些隐藏在肌肉深处的能量结。而当我们走出室内，踏入大自然的怀抱时，这种能量的转化更加显著。不论是在花园中勤劳的工作，还是在森林中沐浴，在海边漫步，都让我们有机会直接接触到大地的生命力。这种连接远远超出了肉眼所能见到的，它触及了我们最深层的存在，唤醒了我们与大自然的原始联系。这种联系让我们感受到自己不再是孤立无援的个体，而是万物之中的一部分，与整个宇宙共振。在这样的体验中，我们的能量得到了释放和更新，我们的心灵得到了净化和恢复。这不仅仅是一次身体上的锻炼，更是一次深刻的灵性之旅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更深入地探索这个过程。当你选择瑜伽作为身体活动时，你不仅在做体式，你还在练习呼吸，学习如何控制和指导你的生命能量。每一个姿势都像是一个静默的冥想，让你的意识沉浸在当下，让你的能量自由流动。而太极这门古老的武术更是能量工作的绝佳范例。在太极的练习中，每一个动作都缓慢而充满力量，它们不仅提升了你的身体协调性和灵活性，更重要的是，它们教会了你如何在动中找到静，如何在平静中感受和引导能量的流动。第三个方法，环境净化与能量场维护。在我们周边的世界中，每一个角落，每一个空间都充满了看不见的能量，
这些能量有时会因为各种原因而停滞不前，就像是一条河流遇到了障碍物，水流不再顺畅。当我们的生活空间，无论是家中还是工作场所，充斥着这样的停滞能量，我们的心灵之路便会显得模糊不清。如何清理这些停滞的能量，让生活空间再一次焕发生机，成为了我们探索的重点。想象一下，当你走进一个久未打扫的房间，空气中飘散着灰尘，每一个角落都堆满了长时间未动的物品，这样的环境会给你什么感觉？相反，当一个空间被保持得前进整洁，每一件物品都摆放得井井有条，空气中还飘散着淡淡的香味，这会带给你怎样的心情改变？这就是环境对我们能量场的影响，强大而微妙。使用声音是一种古老而强大的净化方法，颂钵和铃铛的声波能够穿透空间，震散那些细微的停滞能量。当声波在空间中回响，你可以视觉化它们如同光芒一般，驱散所有的阴霾，带来清新与光明。而烟熏如白鼠尾草和檀香，则是透过其独特的香气创造一个净化与提升能量的环境。这些香气不仅能够净化空间，还能够提升我们的心情，让我们感到更加放松和平静。水晶如黑曜石和水晶，则被认为是能量的储存器和放大器，它们不仅可以吸收和转化负面能量，还能够增强空间中的正面能量，为我们的生活带来平衡和和谐。定期整理和清洁我们的物理空间，就像是给我们的生活环境做一次深度的能量疗愈。每一次清扫，每一次整理，都是在告别过去，开启新的可能。去除那些不再使用或带有负面情绪记忆的物品，不仅能够让空间变得更加宽敞，也代表着我们心灵的释放和更新。这是一个重生的过程，让我们从内而外都感到清爽舒畅。第四个方法，饮食与生活方式的调整。在我们寻求提升自己的灵性道路时，饮食和生活方式的细微调整就如同开启了一扇通往更高境界的大门。你知道吗？那些我们日常摄入的食物和饮料，甚至是我们的睡眠模式，都直接影响着我们的能量场。就让我们深入探索如何透过简单却强大的生活方式改变，清理停滞的能量，进而顺畅的流动。首先，让我们从饮食说起。想象一下，你的身体就像一座精致的能量工厂。为了确保这座工厂运作顺畅，我们需要精心选择燃料，轻盈且以植物为主的饮食，不仅能够供给我们清洁的能量，还能帮助我们维持一个更高振动的能量状态。想象那些颜色缤纷的蔬菜和水果，它们不仅美观，更是大自然赋予我们的礼物。它们富含生命力，能够帮助我们清理体内的机制，让能量自由流动。而当我们减少摄入加工食品、糖和咖啡因时，会发现自己的心智更加清晰，情绪也更加稳定。接下来，让我们谈谈水分摄入。水，这个看似简单的元素，实际上是生命的源泉。确保充足的水分摄入，不仅对身体健康至关重要，同时也能促进能量的流动和清洁。像是清晨起来，喝一杯温暖的柠檬水，就是一个简单而有效的开始。然后是高质量的睡眠。在夜幕降临时，我们的身体开始进入修复和重置的过程。一个安宁的睡眠环境，不仅能够帮助我们获得充分的休息，还能在梦中探索自我，连接更高的意识。试着在睡前创造一个放松的仪式，比如练习深呼吸或冥想，这将会大大提高你的睡眠质量。你会发现，当你开始实施这些改变时，不仅仅是身体感到更轻盈，你的心灵也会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自由和开放。这是因为你正在清除那些阻碍能量流动的障碍，让你的整体系统更加和谐。当我们的内在世界和谐，我们与外在世界的连接也会变得更加顺畅。第五个方法，正面关系的培养。在探索生命的灵性之路时，我们经常寻找外在的工具和策略，试图找到一条通往更深层自我和宇宙连接的道路。但有时，最强大的转变就发生在我们建立的关系之中，尤其是那些充满正能量和支持性的关系。当我们谈论能量，不仅是指那些看得见摸得住的事物，更多的是指那些不可见的，如我们情绪和思想的能量。在这些不可见的领域里，我们与人交流互动，甚至在无言中也在不断的交换能量。
这就是为什么正面关系的培养对于清理停滞能量、开启灵性之路至关重要。想象一下，你周围都是那些能够鼓舞你、支持你、与你共鸣的人，他们就像是生活中的灯塔，指引你前行，照亮你的道路。这些正面的关系能够给你带来情感上的支持，当你感到迷茫或疲惫时，他们的存在就是一种提醒，告诉你并非孤身一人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些关系在能量层面上的提升作用不可小觑，他们能够帮助你重新找回内在的平衡，驱散那些阻碍你前进的能量雾霾。但是正如有光就有影，我们的生活中也不可避免的会遇到那些所谓的能量吸血鬼，他们可能是身边的某些人，总是负面情绪满满，或者总是在无意识中抽取他人的能量以补充自己。与这些人相处，你可能会感到疲惫、消耗，甚至情绪低落，仿佛你的内在光芒被遮蔽了。学会设立边界，是保护自己不受这些负面能量影响的关键步骤。边界不是要我们与世隔绝，而是让我们有选择的决定谁能进入我们的能量场，以及他们可以停留多久。最后一个方法，定期的能量净化时间。想象一下，每天给自己一段时间，不为工作，不为家庭，只为了自己的内在平静和能量更新。这听起来是不是很奢侈？但事实上，这是对自己最基本的关爱。冥想、灵气治疗、音频疗法、水晶疗法，这些名字可能听起来有点神秘，但它们其实非常接地气，是帮助我们释放负面能量、恢复身心平衡的有力工具。以冥想为例，简单的呼吸调节和静心，就能让我们的思绪暂时远离纷扰，找到一片宁静的绿洲。灵气治疗，透过手掌的触碰和能量的转移，帮助我们释放身体中的能量堵塞，恢复能量流动。音频疗法，利用特定频率的声音，调节我们的情绪和身体的共振，达到放松和疗愈的效果。水晶疗法，每一块水晶都拥有独特的能量频率，能够帮助我们平衡和净化身心。这些净化实践的美妙之处在于，它们不仅仅是一种单向的能量释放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也会接收到来自宇宙的正能量，为我们的身心带来更新和滋养。定期进行这些净化实践，就像是为我们的灵魂开一扇窗，透过这扇窗，我们可以看到更广阔的世界，感受到更深层次的连接。而当我们的内在世界变得更加清澈和流动，我们在物质世界中的道路也会变得更加顺畅。有趣的是，当我们开始将这些净化实践融入日常生活时，我们周围的环境和人际关系也会发生微妙的变化。正面的能量会吸引正面的事物，这不是空话，而是宇宙的基本法则之一。因此，这些净化的实践不仅仅是一种个人的修行，它们还能为我们带来正面的关系和经历。当我们的内在能量流动自如，我们自然会散发出一种吸引力，吸引那些能与我们共鸣的人和机遇。这不是魔法，而是能量的自然规律，正如同频相吸，异频相斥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会发现自己逐渐被一群拥有相似能量频率的人所包围，他们可能成为我们的朋友、导师，甚至是生命中的重要伙伴。常言道，探索改善人生，感恩改变生命，让我们一起学习，领悟人生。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觉得有用的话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感恩有你们，才有我们，愿你智慧日增，平安健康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请分享给更多的朋友，让我们共同追求快乐，携手打造美好的未来。